这豆花自己点的，哎，自己点的。老板再给我来个这个就是汤嘛。啊。说我一个人吃拌多少？拌15的，那拌15的。拌24吧，我再试试。好，盛完，然后拌蒜。这地方太有烟火气了，兄弟们！看这店的装修，这太高档了。咱就是这顿酒，有拌菜、豆花，还有这个豆子、血旺，哇！这种沙县特有感觉，尤其是喝酒，哎呀，漂亮！酒界泰斗，哎，吴小平老师的倒酒，给你拉个丝儿。漂亮吧？先吃。我已经急于这个猪血很久了啊，这是真讲究。你看这